竟然背着我找别的女人，你给老娘等着！渣男，去死吧！我看这婚是不用结了。死渣男，你别生气了，这样的渣男不要也罢呀。我不要，和被抢走是两码事。那你妈发出的请柬怎么办？大不了就再找一个呗。找谁啊？我和你结婚。 顾深，我怎么就结婚了呢？